步步迈开十里光年，快跟上速度，陪我飞到宇宙边缘。不管越过多少沧海桑田，还是原来的少年。那星星夜空闪亮，有无尽的幻想，路上跌跌撞撞，原谅我的倔强。风景写的有你才就更重要，挣脱引力带来的重量，飞向无知的前方。要勇敢去抵抗灰心的冲撞，张开手拥抱那欣喜的能量。下真的有一瞬间就回到了原一的感觉，我觉得这也是一种接棒的意味。原二的少年，我觉得他们表演的也很不错，然后很有一股冲劲，让我重燃这种就是哇我要赢的感觉。对对对对，谢谢你们。当音乐一下，他们一跳的时候，才发现说原来这些都是过去我们的那个影子，才知道说原来我们长大了。节目一直告诉我们说，就要做传承，做传承。他们做的就是连结，有连结才有传承。边缘，不管越过多少沧海桑田，还是原来的少年。再一次的欢迎今天的《原子少年》第一季的学长们回娘家，掌声欢迎 Phoenix、Vera、Saturday、Yunus、Aqua、原少年、Open C 以及 LCY 吕植宇。幸福的冒险旅程即将展开，穿越宇宙，彼此碰撞的少年们将爆发最强光和热。TVBS 42频道8月21日起，周六晚间8点准时登舱。